TBS Radio 焦点新闻。听众朋友您好，带您关心这一节的焦点新闻。台股开盘上涨，台北外汇市场新台币兑换美元汇率盘出走升，上午汇价来到了 29.817 元兑换一美元，升值 5.5 分。两岸两会将开启零成会的新时代，经过大陆海协会相关专家的确认，大陆海协会将在26号上午举行里监事会议。外界传闻已久，可能担任第三任海协会会长的前大陆商务部部长陈德明应该会顺利接任会长一职，而现任海协会会长陈云林将全退，卸下了担任五年的会长职位。行政院正在推动不在籍投票的相关条文修法，一旦通过三读，但是就有民进党立委担心将会有利中国来监控台商投票行为。对此，内政部长李鸿源今天受访时表示，在我境内举行的选举，他不认为中共有办法展开监控。选举部长张蛇生今天表示，公务人员的退休抚恤法草案已经送交立院审议。总统马英九一月宣誓要进行年金制度改革，选举部也已经多次提出改革的三大原则，包括对新进公务员建立多层次的年金制度，对于现职的公务人员则以延退、延后起支月退休金，从75制年柱逐年调到90制。而退休公务员的所得替代率也要逐年调降。至于全案考试院希望什么时候能够通过，张哲生只是表示尊重立法院的审议进度，不过希望这个会期能够完成立法程序，让军公教法案能够同时完成修法来进行实施。以上新闻由陈嘉琪编辑播报，11点半起继续收听 KISS Radio 娱乐新闻。